暌违六年之久，林忆莲星期六晚上在小巨蛋开演唱会。歌手林忆莲呢，是暌违六年再次来到台湾来举办演唱会。现场除了呢演唱歌迷非常熟悉的抒情歌曲之外，她这次哦挑战边唱边跳哦，跟舞者大跳贴身的热舞火辣辣，一连串的动感舞曲让现场整个嗨翻天。一道闪电轰然而下，歌手林忆莲巡回演唱会台北场正式拉开序幕。暌违六年再次登上小巨蛋开唱，林忆莲用一连串动感舞曲开场，就要让观众感受到她精湛的舞台魅力。短到不能再短的亮片洋装，46岁的冻龄美魔女林忆莲保养有术，和身旁舞者贴身热舞，好身材挡都挡不住，一首接一首的经典歌曲让歌迷仿佛穿越时光。节奏舞动手中的荧光棒，爆满的粉丝让现场呈现一整片红色荧光海。从2011年香港举办演唱会，门票都是一开卖就被秒杀。出道27年，林忆莲人气始终居高不坠。中天新闻李宏杰、林敏珍台北采访报道。晚间的最新消息，暌违六年，林忆莲再度来台开唱，演唱会上加入新歌元素，呈现摇滚魅惑的风格，还将自己80以及90年代多首经典歌曲改编成摇滚曲风，现场歌迷回味相当的陶醉。白色薄纱裙加上热裤，歌手林忆莲展现好身材，一开场就演唱新歌，在30高的巨人阵中魅惑登场。暌违六年再度登上小巨蛋，接着马上带来在台湾的成名曲。成名歌曲让歌迷回味，演唱会上还跟绯闻男友龚硕良合唱情歌，两人更借着歌词互相传情。暧昧氛围成功掀起一波高潮，现场还演唱多首动感摇滚的歌曲，要让歌迷感受不一样的林忆莲。
TVBS 新闻王富华、小人家台北采访报道。另外一位是歌手林忆莲，巡回演唱会去年开始是从香港起跑，昨天晚间现身在台北小巨蛋，这现场甜蜜蜜的，因为她的绯闻男朋友也现身了。回归六年，林忆莲再度登上台北小巨蛋举行巡回演唱会。无袖背心搭上迷你热裤，知性女歌手摇身一变，性感辣妹。一直喜欢跳舞，特别在这次演唱会中加重舞蹈，希望为歌迷带来惊艳演出。歌曲一次听个够，演唱会特别嘉宾正是澳门古王龚硕良，两人才刚传姐弟恋，台上互动好暧昧。台下粉丝掌声连连，有了绯闻男友加持，林忆莲台北演唱会掀起话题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另外来看到是香港天后林忆莲，昨天晚上在台北小巨蛋开唱，跟绯闻男友龚硕良刚好就是担任鼓手，两个人呢还在演唱会合唱《下雨天》，这恋情相当甜蜜。男友在台上是深情的合唱，默契十足，还调情拥抱。而林忆莲回味了六年，在站上小巨蛋开唱，一身蛇纹短裙大唱《夜太黑》，也唱了一连串包括《爱上一个不回家的人》等经典歌曲，让台下近万名的粉丝是热情沸腾。晚间最新来听动人的好歌声，是暌违了六年，香港歌手林忆莲再一次攻上了小巨蛋开唱，除了演唱了经典情歌之外，她还跟传出了姐弟恋的歌手龚硕良合唱，两个人在舞台上头眉来眼去，增添暧昧。等了六年，林忆莲终于又在台北开唱。不避嫌，演唱会特别嘉宾请来的就是澳门古王龚硕良，两个人才刚传姐弟恋，台上互动好暧昧。歌词眉来眼去，台上感觉都快擦火花，闪光闪不停，台下粉丝掌声频频。林忆莲台北演唱会有绯闻男朋友助阵，果然话题十足。东森新闻林静丽亚格爱在台北报道。刚刚看到了剪发装潢术还真的很特别，继续放轻松来看到暌违六年歌后林忆莲，昨天晚间在台北小巨蛋开唱了，歌迷是听得如痴如醉。演唱会的压轴，林忆莲跟小她11岁的绯闻男友龚硕良还同台演唱粤语歌曲，两个人的眼神是深情交汇，给歌迷意外的惊喜。迷你裙，一身清凉装扮，林忆莲登台演唱新歌，炒热气氛。
林忆莲和男舞者贴身热舞，羡煞现场所有男粉丝。换上蛇纹连身裙，林忆莲展现火辣身材，唱着大家耳熟能详的《夜太黑》，全场惊呼声不断。跟着摇摆，林忆莲武力全开，要给歌迷不同的感受。演唱会压轴，林忆莲换上黑色紧身裤，和小她11岁的绯闻男友龚硕良同台演唱粤语歌曲，两人眼神深情交汇，让暌违6年的演唱会增添意外的惊喜。记者张环玉台北采访到。他的歌声也让人迷醉，在歌坛闯荡将近30年的歌手林忆莲，他就在台北小巨蛋开唱，整个状况大家看到是劲歌热舞，这个嗨翻了全场，一首歌接着一首歌，看到这个林忆莲呢几乎是没有间断，让歌迷都乐翻了。开场火辣的身材，浑厚的嗓音，劲歌热舞，再加上戏剧现场气氛，嗨到爆！歌迷同唱，林忆莲自己也越唱越嗨，最精彩的恐怕还是绯闻男友龚硕良现身。跟歌迷们问好，龚硕良跟林忆莲对唱情歌，互动亲密。龚硕良一度还公开挑衅。羞的身体不自觉往后倾，但在唱完之后不忘献给绯闻男友热情的拥抱，还偷偷的献上热吻。演唱会两人亲密的互动让现场热度升温，而这段绯闻姐弟恋似乎也用行动证明了一切。年轻文天李奇婷台北采访报道。